狗剩，你还有什么临终遗言吗？马上抱抱就要来了，等他来了就是你的死期，有什么话跟我说吧。哼，这么久你才抓到我，呆呆，我看你也很垃圾嘛。狗剩，你敢说我？等抱抱来了，我第一个就先砍你一刀。呆呆，呆呆，狗剩呢？狗剩在哪？抱抱，狗剩就已经关在这里了，你把他给处决吧，我看他气性高傲，该杀。这个该死的狗剩真的是该千刀万剐，呆呆，我觉得我们把他放了吧。啊，什么？爸爸，你没有开玩笑吧？今天你没有发烧吧？放了狗剩，我们可是好不容易找到狗剩的，为什么要把他给放了？哈哈哈哈，我觉得宝宝说的对嘛，就要把我给放了。呆呆，你先不要管了，我们必须把狗剩给放了。宝宝，为什么要这样？你是不是受到什么威胁了？是不是有人威胁你，让你放了狗剩？没有人威胁我，把他放了，我另有打算。呆呆，你这次一定要相信我。好吧，宝宝，我相信你，我把他给放了。狗剩，不要给我得意的太久。哈哈哈哈，这样才对嘛。狗剩，爸爸，难道就这样放他走了？爸爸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呆呆，我觉得狗剩的背后一定还有最大的 boss。我已经在他身上装了追踪器，这次他回去我们一定能钓出大鱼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呀，宝宝，我就知道你另有打算嘛，刚刚你不说肯定是怕狗剩知道。宝宝，你实在是太聪明了，这件事就交给我吧，我肯定会揪出狗剩背后的 boss， 你等着，宝宝。老大，我回来了。狗剩，你竟然逃出来了，没想到你中了呆呆这么大的陷阱，竟然还能逃出来，你是怎么逃出来的呀？老大，是抱抱，抱抱他放我出来的。什么？抱抱放你出来的？这根本就不可能，你肯定中了他的奸计，要么就是他的奸细。不是啊，老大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狗剩，我要你还有什么用？你们跑不掉了，等着束手就擒吧。啊，狗剩，狗剩。狗剩死了？是谁杀的他？人呢？人怎么不见了？这个老大最终还是没有抓到，赶快回去告诉爸爸。